还有太想念，欢迎你们。哎，我的。欢迎各位老板进来，进来没给咱点红心，帮忙点点红心啊！欢迎 Q。今天咱们就唠唠嗑吧啊，唠唠嗑，别的也不说了啊。Hello， 欢迎狂炫香菜，欢迎你们。欢迎雷。咱在这儿聊一会儿天吧，各位哥哥们。欢迎云里雾里，欢迎你们。欢迎秦都地主面，开的啥车？无声黑白，这个啊，开的这个。欢迎灰灰，灰灰好久不见。欢迎郑怀仙，欢迎这是谁？欢迎你们。咱们今天迟到了啊，咱们今天迟到了。上午去参加朋友婚礼了，然后没办法，然后咱们下午跟他把这个班补上。什么车？吉利的啊，吉利远景 X6 Pro 啊，吉利远景 X6 Pro 上班呢。过两天咱们一起去那个汉中一趟呗。哎商洛有那么夫妻2个。直播间天天粉丝量，天天晚上直播间人气是1万多到2万多。你去不，灰灰？整个新能源油车多费，我也想换呀，没钱呀，没钱怎么换呀？对不对？你换车要人民币的，你没有人民币怎么换车呢？这么小能开车吗？来，这么小能开车吗？来，靠谱吗？那不靠谱怎么直播呀？怎么在收录库呀？还有50点，你刚刚没点的。你冲嘛！哎，你这帮我充点气。你给你尝上一个。给我尝尝吧。啊，我给你拿下小个，我拿给你了，我早就拿给你了。刹车能踩到吗？铁铁。我原车原样啊，我没有改，我原车原样我没有改。啥时候你节假日不能休假？那看你啥时候休息，你啥时候休假？你啥时候休假？你给我说一下，咱俩一起去一趟。看你休假，你要是休假了，夫妻俩那去他们那给咱点个关注啊！他们2口子直播间每天晚上开播。北京以前的同事，然后今晚叠辣条子，来嘛，大螃蟹，你来嘛？你要叠大螃蟹，你要叠辣条子来嘛？出的贼半路。咱是猴王嘛，猴毛猴王，想瞅那个大圣归来，想抽大圣归来，但是那个现在已经丢失了以前的那个感觉了，单价特别贵啊。问我靠谱？靠谱啊！你要买房吗？你要买房的话，我给你只要找我买房，啥都好说啊，啥都好说。那你直接点击点下方小风车，
点下方小风车，留下11位。我可以带你过去看，你想要砍价，我当着你面跟置业顾问砍价，或者说我把他们那个营销总监叫过来，咱们跟着营销总监砍价行不？你如果说觉得置业顾问的价格给的高的话，没关系，找我，我给你叫营销总监，我给你把营销总监叫过来，叫到桌面上，咱们跟营销总监砍价。没有再告诉你看后面车都不动啊，后面车都不动。咱们在咸阳呢啊，在咸阳呢。来，欢迎各位哥哥姐姐进来啊。那个781-293，你看你要看哪里的房子？咱们现在是龙湖上城的官方工作人员。如果说你想要砍价的话啊，不论咱们咸阳哪个，你点击下方小风车啊，你就直接点击下方小风车，留下你的11位。然后主播下播之后跟你联系。咸阳底下会统面，那你来嘛？你不来光说不练加80吗？螃蟹，你不来光说不练加80吗？感谢抖音官方1400流量曝光给咱补些光，7000能搞不？你往这走螃蟹。点击下方小风车，留下你11位。你往这儿走，你老弟我给你安排就行了。咱别光在直播间光说不练了，行不？咱就直接往现场走。咱真刀那个，不能说真刀，你就直接往现场走。开美颜了，我看看我看有没有开美颜，我关闭着呢，都是关闭。这个开了一个滤镜。然后全关了，全关完了。这个车可以，看看这车多大，这车空间挺大的，吉利远景 X6 Pro 2023版2023那个12月份的那个版本。这个是新能源，这不是新能源，这是燃油车，费油，挺费油的，这是吉利的啊，这是吉利车，这是吉利的，不是宝马的费油的要命，1块3、1块5的。刚开始开回来的时候，吉利这是咱的咱的车，我直接带你看名字嘛，咱直接看名字200块钱能跑多少油？200块钱300多油吧，300多油，但是200块钱能跑300多油，但是跑不了多少公里跑不了多少公里。挣了不少，那也是大家支持呀，大家不支持咱去哪儿买这个车呀？对不对？落地多少钱？77000块77000，找的人情买的，77000块钱买的。感谢关注没有给主播点关注，点关注，上点关注，下点红心。要看房点击下方小风车要看最近想要买房看房了解房产信息的话，点击下方小风车，留下你们的11位。1个月能挣多少不好说这个真不好说。你这行情好的话，你1个月卖个3、5套，1个月行情好的时候咱卖个3、5套，你行情不好那个挂零蛋这都是有可能的咱不像人家那些个儿高的嘴巴能说的，老弟这个脸太显小了我这个脸太显小了，没办法，全款买的，车是全款买的。新能源省这年代的还整油，新能源咋说呢？
我以前就买过新能源了，这是我第4辆车啊，这是我第4辆车，除了买了2个比亚迪啊，2个比亚迪，2个吉利，2个比亚迪，2个吉利。第一个是吉利帝豪 GS， 第二个是比亚迪 E5， 第3个是比亚迪 F， 但还经过合法改装。这是第4个吉利远景 X6 Pro， 反正就是这是第4个车吧。前面3个车2个报废了啊，2个车报废了，一个车榨缸了，一个车开到水沟里去了。